各位同学好，在这个单元里面，我们要介绍动物的呼吸器官。谈呼吸器官之前，我们先来介绍什么是呼吸。所有的生物都需要能量来进行细胞的各种生理活动。细胞可以利用氧化作用，将原来储存在葡萄糖以及其他有机分子里面的能量释放出来。因此，生物体需要从外界吸收氧气，并将氧化作用所产生的二氧化碳加以排除。这个过程就称为呼吸，而能够执行这个功能的器官就称为呼吸器官。接着我们来看各种生物利用哪些特化的构造，向外界取得氧气，排除二氧化碳。首先介绍单细胞生物跟水中的小型生物，像变形虫、草履虫、涡虫这类的生物，由于它们的细胞数目比较少，或者是身体的构造比较简单，因此可以借由扩散作用，直接和水里面的气体来进行交换。像这只扁形动物涡虫，就是一个生活在水里面，直接向水中交换气体的生物。但大型的生物，不论它是否生活在水里面，都需要有呼吸器官来专门进行气体的交换工作。这些呼吸器官可以因环境需求的不同，而有特化出不同的构造出来。但不论它们的呼吸器官有多么的不同，它们都具有以下的相似特征：表面积大、湿润的薄膜和丰富的微血管。这些特征可以提高气体扩散的效率。由于气体必须溶解在水中才方便通过细胞膜，而表面积大的薄膜可以让大量的气体容易通过。而许多生物在这层薄膜的外头还有丰富的微血管，用来交换并携带运输气体。像现在介绍的鱼类，鱼类具有鱼鳃，鱼的鳃又称为内鳃，因为在鳃的外侧有一个鳃盖加以保护。水会由口端不断的流入口腔，当它经过鳃部的时候，会经过这一条一条的鳃丝，这时就可以利用浓度的差异，氧气会由浓度高的水里扩散到微血管的血液中，而二氧化碳在这个时候就由浓度较高的血液中扩散到水里，完成气体交换的功能。有一些动物的鳃是裸露在外的，我们称为外鳃。蝌蚪和两生类的蝾螈就有外鳃。蝾螈是一种很特别的两生类，它保留了幼体时期的特征，所以它终身都有这个外鳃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的外鳃呈粉红色，那是因为在上头长了很多鳃丝，而微血管在这个上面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红彤彤的，非常的漂亮。它便借由这个外鳃直接和水中的气体来进行交换。接着我们来看昆虫的气管系统。昆虫可以利用气管系统来进行气体交换，像这只蝗虫，在它胸部跟腹部的体壁两侧具有10个气门，气门是气管的开口。气管在体内可以不断的分支，越分越细，越分越小。这样的延伸与分支到气管的末端，就可以临近许多组织细胞。气管中的气体会溶解在气管薄壁潮湿的液体中，如此便能透过扩散作用和组织细胞来进行交换。所以昆虫的气管系统不需要血液来携带气体，它可以借由这一些管道将气体直接送到组织细胞附近来交换。在这张图上，我们还可以看到，为了增加体内气体的储藏量，并减少气体的比重，来适应飞行的需求，高度飞行的昆虫，像蝗虫，在它的身体、胸腹腔还有许多的气囊来协助呼吸。利用气囊的收缩以及身体的活动，还可以增加气体在气管中以及气门流通的效率。最后，我们来看脊椎动物的呼吸器官，也就是肺。人类利用肺泡薄膜来交换气体，肺泡里头的空腔借由支气管、气管到喉部，连通到咽、鼻腔，最后由鼻孔离开。肺泡的薄壁非常的薄，而且温暖潮湿，可以增加气体交换的效率。成人的肺泡数目约3亿到5亿个，
每个肺泡的直径大概是0.1到0.2毫米，因此肺泡总表面积可以高达70到100平方公尺。因此，人类可以很有效率地和外界交换气体。两生类当中的无尾目，像青蛙，虽然也有肺，但它的肺泡不发达，因此还需要借由皮肤来进行气体的交换。这也是它们必须生活在潮湿环境的原因之一。鸟类除了肺之外，在它的身体还有许多的气囊，来提高肺内气体交换的效率。我们现在以这张示意图来说明鸟类呼吸的方法。当鸟类吸气的时候，气体进入气管，会流到最后端的后气囊。这时，前端的气囊也扩张，会把肺里面的空气向前气囊的方向抽过去。当鸟类呼气的时候，前后气囊都会收缩，这时后气囊的气体就流到肺里面去，前气囊的气体呢，则由气管离开，进入大气当中。因此，不管它在吸气或呼气的时候，肺里面的空气都是由后端往前端的方向流动。像这样单方向的流动，可以增加肺里面气体交换的效果。因此，鸟类可以适应高度飞行所需大量氧气的生理需求。总之，生物的呼吸器官必须配合它们各自生存环境的不同，在构造上有些微的调整。但目的是让生物可以顺利地向外界取得它们所需要的氧气，并且排除二氧化碳。如果大家有兴趣，请多留意各种动物呼吸器官还有哪些不同哦。